主席，有请部长。好，请陈部长。洪委员好。好，部长好。针对今天呢，您这边报告的这个议题哦，那我有一些问题想要请教。好，大家都知道，柯P是赖魔人嘛，哈。他在工作之后，下班之后呢，他还是会一直用 LINE 跟他的同仁哦来做一些问题的沟通。那我想要请问一下部长哦，你自己有没有使用智慧型手机？那有没有使用 LINE 或其他的通讯软体？我有智慧型手机，那我也有这个 LINE 的这个软体。但是我都是只读不回。只读不回。所以部长，你有用这样的软体在交办工作吗？没有，就是因为我只读不回，同仁会跟我报告。那报告之后，我认为有需要讨论，用 LINE 其实讲不清楚，我会找他们来谈，或者是立刻用电话来讨论。OK， 所以就是只收回报，然后不下达命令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好，那我想跟部长说明一下哦，以现在这种资讯的一个发达的一个状况哦，就我自己来说啦哈，我自己有在自己手机，不管是脸书的。这种通讯软体或者是 LINE，可能有一二十个群组，可能也不止。好，那其实在下班之后或是假日，其实常常也会，因为有些时候想到一些事情，然后怕忘记，所以很快就会在群组里面去发送，然后给同仁。好，那同仁呢其实也蛮好心的，因为同仁就会可能想说不好意思不回我，所以他也会就是下班了之后还会回我讯息。好，那其实这个问题就是说，其实从智慧型手机它流行之后，其实这种状况非常普遍。好，其实在立法院或是在所有公家机关、公部门，其实这种状况已经非常的普遍了。那更何况说是一般的企业公司，其实很多的员工呢，他只要醒着，他其实就是 on call。那有时候呢，他睡着的时候，他还是 on call， 因为他很怕漏掉老板及时进来的一个讯息。好，所以其实这种很普遍的这样的一个现在的这种普遍加班或隐藏工时的问题，好，就是在去年我们公布了这个在劳工在事业场所外的工作时间的这个指导原则里，好，为什么我们没有包含这个部分？其实我们在劳工在事业场所外的工作的形态呢，就包括以各种的这种通信软体交互工作。我们都认为它是属于加班的一种了，所以老板如果说透过 LINE 或者是脸书交代工作，那么同仁呢，事实上可以从他交代工作的那个，因为 LINE 上面都会有记录嘛，他交代工作的时间点到他把工作这个做完，那他是通过 LINE 还是透过电脑的方式把资料传输回去，这段时间呢，事实上我们都认为应该要认为是这个额外的工作时间。这个我有大概知道说部长之前有提到过这个，他可以把它当做一个加班的依据啦。但是在因为我昨天其实我仔细看了一下你们的指导原则里面，你们有特别提到的就是电传劳动工作者。我想要问一下部长，你可不可以举例一下什么样的这个工作是你们认为的电传劳动？然后全台湾大概有多少的人？全台湾大概多少人？我们目前没有掌握哈，因为这种人基本上他都不需要登记的哈。但是电传劳动呢，就是我们常常可以看到，在 Starbucks， 在这个麦当劳就有人拿一个电脑叫了一杯咖啡，就在那边在电脑上面工作了。这种人他做完的工作呢，他就会依照他跟老板的约定把他的结果这个传送回他的这个老板那里去。这种基本上就是属于电传工作者，他不在老板指定的固定场所工作的。所以我们劳动部也不知道说这样的形态的工作者大概有多少，也没有办法掌握嘛。对，目前是没有。没有办法掌握哈。那在这个指导原则里面这包含了四大类，包含了新闻工作者、电传工作者，那以及外勤的业务员，那以及车辆的驾驶，这四类是我们规范的这四大范围啦。那所以其实在整个全国我们有870万的劳动者受雇者之内其实我因为其实我这样算起来大概我也不晓得说，因为刚刚那个就是电传劳动没有办法估计它的数量，所以其实我不知道大概有多少人。但是呢，其实我可以判断说，大概有很多的这个劳工没有被包含在这明确的这个指导原则里面，就是它是一个很模糊的一个状况。OK， 好，所以我现在是说，我不相信说现在大多数的劳工没有在下班后，
然后去备用 LINE 或是其他的通讯软体去备交办事情。好，那其实我比较困扰的是说，哎，为什么这样的指导原则里面没有那么明定的去把它写出来？只有部长你自己说就是可以用 LINE 来申请加班。因为这个通信软体很多了哈，我们要是要列举也是像很多的，现在而且持续在发展之中，每个人选择的通信软体也不一样，所以我们只是讲你是用通信软体，这样就涵盖了所有的这个可能的这个方式啊。至于刚刚委员所说的，我们那个在外工作者，包括驾驶，那么新闻媒体哈，那么这些事实上我们都有掌握了。那边驾驶，我们也跟这个驾驶工会大家谈过；新闻媒体，我们也跟这个新闻同业同业工会大家都谈过。现在只有这个电传劳动者呢，这一块是我们比较不能掌握的。对，好，这个我大概我们在网络上也可以找到一些数据啦。那就是我刚刚跟您询问的这个电传劳动的部分呢，是我们不知道说他现在在台湾的这个劳动量到底有多大，所以我才特别提出来问一下劳动部。那其实我会希望说，因为现在的智慧型手机的一个使用跟这个软体的使用，其实大家都已经附着在这上面了。那其实很多行业的这个工作上面已经都参入了就是事业场所外的这个工作的这个形态，也就是说像我们就我们的同仁，那以及很多很多企业的员工，其实他已经都涵盖在这些我们没有明定出来的这 四个行业里面了。所以我会希望说这个原则里面是不是未来应该要去修正，因为其实太多了，现在其实几乎每一个公司或每一个行业几乎都是有这样的情况，但是我们在这个指导原则里面却只有这 四大项的一个人。那我是想要问一下部长，你觉得这个指导原则有没有需要去做一点修正？其实这指导原则因为是去年才颁布了，当时也是很多在外工作者他们有反应就是他们的一些权益没有受到照顾啊，所以当然刚开始定的时候应该只是先定一个大的原则，实施一段时间之后呢，我想我们当然确实是有必要持续的来检讨。如果说刚刚委员所讲的有一些职类别需要再纳进去做明确的规范，我想我们再做一些检讨，我们也可以来做修正。好，那我另外想要问说，这个指导原则就是有不少的企业去说到就是他如果 HR 他没有新聘人力，他根本没有时间去做这个工作时数的计算，那这种上下班时间他也没有办法去认定的情况之下，其实要落实其实是很困难的。所以我想要问一下就从我们去年颁布实施之后，那在这一段时间到底有谁因为这个指导原则然后多去申请加班费的？这个部长这边有办法掌握吗？因为申请加班费都是企业内部的一个作业我们大概没有办法去掌握，所以这个指导原则就是它实际上面的这个就是对执行的情况，可能我们在后续做一些劳动检查的时候，我们会把这样子一个落实度来做一些这个劳动检查的时候来去了解。好，所以就是也没有办法掌握嘛，就是它有没有实际的效益，其实也不得而知啦那刚刚部长你有说用 LINE 这个可以去申请加班，但是我要说的是有几个员工敢拿这个资料去跟 HR 说，哎，我有加班，请你帮我申请加班费。我相信很少人敢做这种事情那其实我今天对于这一份专案报告，其实感到是有一点遗憾因为其实今天我们招委排这个议程，就是希望说我们针对这个刚刚所说的不足的地方，我们再提出一些就是修正的规划。但是今天并没有看到这个部分那所以我是觉得说，好像劳动部会觉得说这件事情好像到现在都没有检讨的必要，或是这法律或者指导原则都没有什么问题那也觉得好像快剩下不到两个月，好像也不需要什么太多的作为。那所以我就还是请劳动部要这边要做一个深切的检讨那现在不做，其实520之后我们也会要求新的劳动部长来做。那最后一个部分呢，我想要请教一下部长其实今天的新闻有说到这个印尼的这个外籍劳工的问题就是在比利时发生这恐攻之后，那这个印尼的这个他们的外劳的发展署的署长说，有一些有被 IS 洗脑这些印尼的劳工恐怕已经渗入了就是台湾、日本、韩国香港这些国家。那请问劳动部这边掌握的状况是？我们目前没有接到任何这方面的资讯不过我们也对这样子的一种讯息，我们会保持高度的警戒。
所以我们也会立刻跟这个国安单位、跟外交部呢、去做进一步的这个了解。所以劳动部现在目前都没有掌握相关的情资。我们也是看报纸，因为印方并没有直接跟我们讲，我想印方他也是透过一种推测的方式。那目前有跟国安局这边有就进行进一步的了解了吗？我们因为今天早上就有在联络，有在联络，那国安局这边也没有任何的新的资讯过来。我现在还在立法院，所以还没有了解他们目前的一些。那这个部分，因为其实我们台湾有24万的印尼的劳工哦，那也请劳动部这边哦要特别的小心。是，谢谢委员。好，我们谢谢洪慈庸委员。